我们来开箱咯，先开幸运箱 Go。 黑妖还没有开过蓝布啦， OK， 三箱爆打，然后叶子箱子 Go， 最后一箱 OK， 都是垃圾。我们来开箱，我们来开箱最后的海底捞月啦，最后的海底捞月啦，九箱幸运箱 Go。目前五箱全部都是爆炸箱，最后四箱，最后三箱，最后三箱，稀有武器箱，耶、yeah! ！哇，这个不是布哎，他直接给你武器耶！哇靠，这个会开到什么？其实我有点忘记了。OK， 我们来，还有两箱，还有两箱 ，Go， 最后一箱。OK， 叶子箱子，叶子箱子，好不好？叶子箱子，嘿嘿，来了，十箱 Go。OK， 剩五箱。哎、欸，我点下去怎么？哦，他回去了，再来。最后三箱，最后三箱。最后一箱。哇，一只箱子都是垃圾啊！我靠，一只箱子从开到现在都是垃圾，而且这个不能存仓库啊！真的不能存仓库的话，没差，那就是开起来，雷雨一把，雷雨一把。谢谢大家的收看，如果想要了解更多小 P 的消息的话，欢迎到 Gameplex、Twitch 以及 Facebook 搜取小 P 的账号。OK， 我是小 P， 那我们就下次见啦，大家拜拜。八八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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八